我都看见那几个跟着哪来的？这个炮头叫我打平了，我想换个尖的试一下子。换个尖的试一下子。对。拔出来没？拔不出来。费劲不费劲？费劲的很啊。费劲的很。方法不对，知道不知道啊？那我不会呀，我不会换炮头。不会换吗？啊。那丫头不会吗？不会。不会，那就站一边吧。我教你一下啊。好的。看着咋换嘞？首先啊，咱们先拿到一个销子，看到没有？这有个孔，咱们给它插进去，然后咱们用大锤把这个横销给它扎出来。横销已经掉了是吧？然后啊，咱们把这个竖销托住，看到没有？竖销给它拿掉就行了。